猫也有它情的劲，到了晚上就确实有点吵。你说这个赵大毛，他就派人下毒，还好我发现了及时，才抢着过来处置。看赵大毛长得像不像那大黑豹的程度？我当时想给那耗子来个双截棍，没想到那耗子还技高一筹，我先帮你给我儿子的，把你姐姐吓得回来。他的毛也收了，对，我买的。看来你是真不知道我复制生长厉害呀！我倒想尝一尝。32年前，这个租个地方。